也都到齐了吗？到齐了。来发工资了、啊。老板，你等着。不是你，打我发工资你不叫我呀？啊？你怎么进来就打人？我打的就是你，你知道吧？赶紧的给我发工资。别打人。我告诉你，哪个部门的发工资要排队，知道吧？哪个部门的？你又是哪个部门的呀？我告诉你啊，我来公司这么久，排队两个字怎么写我都不知道。赶紧的给我发工资。发工资！别打人！我告诉你啊，谁把你招进来的？哟，谁把我招进来的？想知道是吧？把你的狗耳朵竖好了，听好了，我表哥肖厂长是这家公司的厂长，二把手。好，吓死你了吧？肖厂长是吧？对。行，你给我等着。行什么行啊？我干嘛？哟，打电话，我就想让你打，赶紧给我发工资！别动保安了，家伙们！你敢动？我跟你讲，再叫我这是天王老子，我说一没人敢说二。好好，肖主管，快点！行，我给你发，别你别动，动我就拿怎么接啊？叫什么名字？我跟你讲，史真香。哦，史真香是吧？史主管，记好了啊，下次见到我，工资乖乖的送到办公室，听明白了吗？来五万啊，你给我五万。五万，这给你打发要饭的呀，我就拿怎么接？我跟你这是公款，你一个小小的主管，你要多少钱？你废话那么多干嘛呀？啊，我跟你讲，你就是一个财务，知道不？下次见到我，把你的头低一点。太过分了，公司怎么有这种人啊？没事啊，继续发工资。保洁部的是吧？嗯。叫什么名？翠花。翠花，来两万，签个字。自己拿。下一位，叫什么名字？也叫史真香，你俩一家子呀？多少钱？那个，看一下啊，两万。好好干啊，来。老板，不是我说你，你一个保安五大三粗的，对不对啊？你对得起你这个职位吗？老板在这挨打你就看着。不是老板，你整天不在公司，他后台太硬，我们都不敢惹他。他以前他一直这么嚣张？对啊，经常欺负我们，我都敢怒不敢言。是。叫什么名？杨刺激。杨刺激，你这个月有五万块钱的工资呀，这么高的工资你对得起你吗？那真对啊。先下去吧。哇，发了这么多工资，这下好，当我是空气、啊。赶紧的，工资发了，赶紧拿过来，快点，放进去，放进去，听不到呀，赶紧滚，滚！主管，能不能少交一点？少交一点，你今天能不能少吃一点啊？不是主管，你看我嗓子，我就为了这个月的工资去治嗓子，我嗓子坏了。我跟你讲，嗓子坏了没要紧，你知道吗？我腿都断了，下个月32号还要做开颅手术呢。是主管，你本来就啊，本来就不容易了，你拿过来。好，我跟你讲，你想不想在公司干的？你信不信我让我表哥分分钟让你滚蛋，掏出来。给你了2万、啊。2万全部交上来。全部交上来，全部他们交上来啊！还有你，赶紧给我交！你看这刚开年，孩子也要交学费，家里面实在是揭不开锅了。你给我，你孩子交学费跟我有关系啊？啊，老娘在跟你废话吗？赶紧给我放！留点呗。留什么留啊？啊，我给你们两个讲，你们两个现在被我开除了，滚！别让我再看到你，看到你我跟你讲，我腿给你打断，走不走？走不走？什么人嘛，真的是！肖主管，太小了。老板，我跟你说，你刚才给我们发完那个工资奖金，就被我们主管全讲完了。老板，我本来想去治个嗓子，我们家孩子也交学费了，一毛钱都没给我留。你别着急，你别着急，就是刚才那个打我那个女的。对，就是那个，他说叫什么死主管，就是我们肖经理招进来的人。他把你们的工资又抢了。对，他每个月都这样。他不刚来的吗？怎么这么嚣张呢？他就是仗着肖主管肖那个肖厂长是他表哥吗？好了，这个事儿啊，你就是不找我，我要处理的。刚才你也看到了，对不对？对，我知道。我给他打电话，你不要着急啊。肖主管，现在人在哪儿？你这样，带上你表妹，马上来我办公室一趟。好，快点。老板，反正我也不想干了，我跟你反映个事。有什么事你赶紧说。老板，其实我是清华大学211毕业的，我学的是服装设计。咱们公司好多那个方案都是我写的。清华大学毕业的？对。哪个方案都是你写的呀？就像咱们公司，就是说现在卖的最火爆的那个短裤的方案就是我写的。真的假的？真的。那你怎么这么优秀，怎么在这干保洁呢？我们肖经理
说让我先从底层做起来嘛，我想着会试用个一两个月，谁知道一次试用这么久都不给我转正。我告诉你，说话要负责任的，知道吧？这个事很严重的。嗯，你看一眼是不是这个方案，熟悉吗？老板，就是这个吗？这个就是我写的吗？我熬了二十多个通宵我才写出来的。好，行，你放心，这个方案如果你说的事是真的，我一定替你处理。如果说没有这个事儿，你真的要负责任的，你想好啊。我不敢撒谎，老板。好，等一会儿。老板，等一下，他来了，你一定要给我解决。行。你在这干嘛呢？你干嘛？你啊！别动手！我跟你讲，我看你什么水呀？表哥，你干啥呢？表哥就是他欺负我，表哥，你要给我做主啊，表哥。他是老板，他欺负你，欺负你。老板，我错了，老板。起开，肖主管。老板，这是你招进来的。是我表妹，她高材生。你表妹是吧？啊。行，有个好事啊，我要给你落实一下。行，上个月拿是短裤那个方案，你知道吧？我已经给你把那个奖金发下去了，销售了2000多万单。老板，是我写的方案，是你写的？对。真没想到呀。啊。好，然后那个这个月呢，咱们这个方案，这个短裤又卖了200多万单，公司又追加了5万块钱的奖金。啊，钱先不要动啊，我一会儿发给你。现在。这个短裤的卖点还有细节我还需要了解一下，你让这个署名人给我讲一下好不好？行，表妹讲一下。行，老板，这个是一个橙色包装的一个短裤，然后打开之后你看还是独立包装的，干净又卫生，然后嘛，也就是说咱们男士贴身穿的衣物。小主管，我没想到今天找你过来啊，我还有意外收获。啥意外？第一，这个方案绝对不是你做的，对不对？是我表妹做的。我知道，署名人应该不是他亲手做的，对吧？是不是？我告诉你，现在了就不要再给我撒谎。滚下去！老板，啊，我的事解决了，我的钱。燕子，你放心啊，这个钱呢，你先拿着，这个钱是你的奖金，是你做方案的钱，我现在补给你。完了后续，我会去人事把这个财务把这个钱剩下的给你补上。嗯。还有所有基层员工的钱，我都会补上。这个事你也监督好，很好。好，谢谢老板。以后像肖主管这样的领导，咱们公司绝对不会出现了，知道吧？嗯，这个主管以后就由你来做了，设计部设计方案的事儿就由你来担任了。谢谢老板，我一定会努力干的。好好做啊，你的才华我也有目共睹，好好做，以后将来肯定有很大的成就啊。嗯，好，加油，加油。